And move towards the new year.这个晚会其实整体的风格就特别的轻松，在这里你就觉得像是家人开 party 一样的感觉，大家可能可以一起用餐，然后一起玩游戏，一起互动抽奖。对我来说，我觉得这是一个很难得的体验。2024年将是我第一次在异国他乡过新年，我感觉这里的氛围特别的热情，有家的感觉。祝大家身心健康，万事如意，新年快乐！新年快乐！新年快乐！